找罗姐，她在那边摆摊。Let's go！ 你就坐着吃那个。耶，你摸得到了！容易有，多寒呢？到了。耶！看起来进去应该就到那个市集了啦。Hello， 请问这个怎么卖？嗨，好可怜哦！你才可怜，你才没有朋友。那里有一只可爱的狗狗，你看我的袜子很下巴，超级可爱的。打好了，打好了，好欢乐哦！你是无锅鱼吗？可以吃吗？可以吃吗？不能吃，不能吃嘛！咖喱饭还是香？吃光。